柳絮漫天，梨花遍地，花也不飞，香尘微敛。紫燕口口衔泥，黄蜂频频偷蕊。真是鸟语花香，芳草多情的好去处啊！想不到西域还有这样的人间仙境。可是过了阿姆河往南，已是城垣残破，饥民遍地，死者不葬，伤者未医，惨不忍睹啊！果真如此吗？宝玉兄刚从印度边界归来，一切亲眼目睹。正如楚才公诗中所言：“寂寞河中府，生民屡有灾。城隍连犬母，市井半丘坟。”像范延堡那样的城市，何止半丘坟呢？整个就是一个大坟茔。真人，成吉思汗仗义之师，理应吊民伐罪才是。可是战端一开，仇恨愈深，铁骑过后，玉石俱焚呐。只是苦了背井离乡的西征战士和这一方无辜的百姓。这正是耶律楚材极力举荐真人西行的原因之所在呀。阿海公放心，真人一路常言：道德欲行千里外，风尘不但久宜行。我之地所临河上，欲把干戈治太平，消除战端，化干戈为玉帛。这也是真人不但千里风尘来会成吉思汗的目的。那就烦请阿海公带我去前线，向鸡犬大汗回师如何？阿海冤枉。请禀报大汗，长春真人迎接大汗了。停止前进！停止前进！可是老神仙呐，不敢。山野之人丘处机拜见成吉思汗。神仙请。请。这老道派头不小啊！我要是能活他这么大岁数，身体也这么硬实就好了。为什么？至少可以像霍尔赤那样讨30个老婆呀！笑什么？请。对于蒙古的奶茶奶酒，老神仙还习惯吧？山野之人每餐必粗茶淡饭，对锦衣玉食本无所求。听说老神仙300多岁了。那是谣传。贫道虚度70有3，人怎么能活300多岁呢？不是说有长生不老的药方吗？道家分为几派，有一派方士说什么食丹成仙、羽化飞升，都不过是自欺欺人而已。秦皇汉武信此邪道，劳民伤财，害人害己。唐代也多有君臣为求长生而丧命者。想长命到短命了啊！贫道从来不信此术，天下只有养生之道，而无长生之药。人人都留恋人间富贵，希望永世长存，这也是常情。可从古到今，也没见到一个人能长生不老的。老神仙诚实无欺，好，确实道德高尚。我没有对长生不老抱太多的希望。
只觉得有许多事要做，可是心有余而力不足了。唉，能记住远的，记不住近的；能看见远的，看不见近的。老神仙真的有保身之术传授给我，也好，我太需要了。好，这倒可以。真人远道而来，焉能保守不限呢？啊！养生安民是人生大道，神仙有什么高见，请赐教，本寒愿以身体力行。民以食为天，五谷、蔬菜、鱼肉、乳酪皆养生之具。佛门八戒不食荤腥，古人有云：“肉食者鄙，素食聪慧，可长100岁。”出财公不要介意。其实不然，道家以为幽燕之地食寒，蜀汉之地食热，江南鱼米，中原五谷，草原肉乳，都可滋民以生存。然锦衣玉食，饱食终日，则于生无益；食不求饱，居无求安，则于生无害。故而节欲念，保身体，随遇而安，才是养生之道。不错，我们兄弟5人幼年起历经坎坷，草根、野果、鱼、土拨鼠有什么吃什么，一个个倒身体强壮。现在有些诺燕子弟，什么好吃吃什么，什么暖和穿什么，一个个弱不禁风，足见食能养人，亦能害人呐。大汗说得不错。养生安民，事虽不同，其道则同耳。顺其天性则生，逆其天性则亡。随其所欲则安，逆其所欲则乱。天道好生而勿杀，至上清净而无为，此乃黄帝老子之至理名言。神仙，您说的安民之道，我就不明白了。您说的随天性，不错，我是信天的。可好生勿杀难。我想让他生，别人想让他死；我想安定，别人非要乱。我看到应该以杀止杀，以乱止乱，才能立足于天地之间。清净无为，怎么会达到天下大治呢？大汗的想法并非首创。韩非主张以刑法去刑事犯，商鞅主张以战争制止征战。秦国征战了100年，不乏良将猛士，但最终没有逃脱巨鹿之败绩，咸阳之失守。为什么？秦始皇以刑法为朝救，以赵高李斯之流当为首仗，然而最终难免覆巢破卵之患，倾扑跌倒之祸。可见严刑和杀伐不可做依靠，这是中原历朝历代一面明鉴。所以有人说，事愈繁，天下愈乱；法愈滋而奸愈治，兵马易设而敌人愈多。秦国的灭亡就在于他的措施对于民众过于强暴，他的刑罚太严太重了。您说的这些事儿，我没有听到过。神仙可以直接说说，我现在应该怎么做吧？大汗以杀伐夺天下，然不可以杀伐治天下。以刑法除恶，以教化劝善，德与行并用，恩与威并施，天下方能长治久安。德与行并用，恩与威并施。神仙是不是说我的行和威用多了，恩和德用少了？长胡子，在，请你把神仙的话记下来，要用蒙汉2种文字相对照，我要好好收藏，仔细琢磨。是大汗。10年冰火，万里干戈，如今仇敌已灭，天下已定。
但愿大汗早日回军，与臣民共享太平。是啊，我征战了一生，正是为了子孙后代享个太平清静。神仙，我们一起班师吧。公元1222年12月，成吉思汗的大军撤回草原，蒙古汗国的第一次西征基本结束了。只是已经失掉联系的北路军哲别和速不台，却在这时进入了现在的俄罗斯境内。冬天打雷一定是凶光之兆，我要查查是什么人洗衣晾晒，引起长生天的震怒。大汗，请坐下吧。雷电、冰雹、地动、日食，如同风吹水流、花开花落、生老病死，并无明明玄机。至于洗衣晾晒，天不会发怒。可是萨满是这么说的。中原人天天洗衣，日日晾晒，上天何故厚此薄彼，唯独不准草原人洗衣晾晒耳？这么说，我的大扎萨令禁止洗衣晾晒这一条要改一改。对，要改一改。国王，是你呀！你已经在这儿待了半天了，该回去休息了。让我一个人再待一会儿。我想家了。大军回草原了，我却留在这里。我想我的妈妈了，真的很想她。你知道傅汗为什么不喜欢我吗？记得我和我的几个弟弟还是很年轻的时候，傅汗问我们将来有什么理想。我的那个好弟弟察合台说，他要让敌人的妻子流泪，男人低头。我的三弟沃克台更会说话，他说他要把傅汗的事业发扬光大。你知道我是怎么回答的？不知道，可能很糟吧。实在是糟透了。我说我喜欢放牛放马，一种颜色的马匹用满一个山谷，另一种颜色的马匹用满另一个山谷。可现在更糟的是，我不想当国王，不想领兵打仗，就想去放马，回到我妈妈身边去放马。我也想我的妈妈，她自己留在中都了，不知道现在是不是还活着。告辞了。
大汗，我们也该走了。走了，走了。这是近10多年来唯一把我当成朋友的人，就像牧马的和放羊的交朋友一样，与我相处了7个多月呀。难得呀。是很难得呀。难得他教给了我如何治理国家的办法，使我看到了一统天下的希望；也难得他破灭了我另一个希望，长生不老，明白地告诉了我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哦，对了，好生勿杀，神仙的话有道理啊。战争嘛，难免要杀人，可是要尽可能的不杀人和少杀人，民心要紧呐。公元1224年夏天，西征4年的成吉思汗终于回到了草原。母亲过世的时候，只有何大安在她的身边，是吗？是。不过他走得并不痛苦，这是他的福分。何大安呢？我要听听母亲最后时刻是什么样子。何大安呢？他在哪儿？怎么回事？在3个月前，西夏派人到漠北联络我们的百姓，趁富汗在西征途中的机会，攻击了我们留守的营地，何大安姑姑被杀害了。传我旨意，让朱赤和察合台国王到草原来，我要召开库里台大会，商议消灭西夏的大事。巴多，大汗命令我从万里以外来打听打听你父亲朱赤王爷为什么3次催促他回草原参加库里尔台会议，商谈东西夹攻西夏之事，他全不到，而你父亲的侍卫们挡住我不让进。难道朱赤大哥当了国王，比大伯父成吉思汗还难见吗？拓虎叔叔，您不要生气，
我父亲已经病了1年多了，这几天尤其感觉不好，真对不起。您先休息几天，等父亲精神好了一点，一定让他见见您。我还能有这个荣幸吗？父亲连说胡话都惦记着草原上的事儿，您来了，他还不向您好好的打听打听。不必了，咱们走。巴都，富汗，好像有什么人来了。是哈萨尔爷爷的3王子托虎叔叔。富汗，这时你爷爷不放心，派他来监视我的。怎么会呢？您并没有做错什么事。在我出生前，你奶奶被米尔契人抢去过。这就是我的错。我还有个好弟弟察合台，我不错也得错。富汗，您多心了。我的心已经死了，好在我也快死了。富汗。林木中万户呼都河率兵5000帐下听用。知道了。大汗，单凭托虎王子的报告还不能为据，要定朱赤王爷的罪名，还要等更明显的迹象啊。等有了更明显的迹象，朱赤便已经吞并了察合台的汗国，成为花剌子模的新苏丹了。大汗，各位长辈和老臣，快请回去吧。这次是我不孝的儿子朱赤叛逆，由我自己率军征讨就是了，哪里还敢劳动你们这些戎马一生的老人呢？大汗，我们是来劝你不要出征讨伐朱赤王爷，请大汗看在我们一家把你藏在羊毛堆里，躲过塔里忽台屠刀的份上，给我个老脸吧。至少请大汗在晚上10天以后做出讨伐的决定，因为时间会使人熄灭怒火的。而人在怒火升腾的时候是不能做出很明智的判断的。等等，是谁鼓动你们一起来给朱赤说情的？是不是博尔帖，德薛禅岳父？不是他，他已经哭得人事不省了呀。那是谁？是我，大汗。叶随，为什么？大汗。我的心在告诉我，您一定错了。在大扎撒令里，你增加了敬老的条款，我才把这些大臣们请来，是来纠正你的错误。我的错误，是你错误地使用了我对你的宠爱了吧？塔塔尔人和米尔契人从来就像狼和狈一样，是分扯不开的。察合台，还轮不到你来辱骂你的母妃。奈牙，在，把这个女人给我囚禁起来，免得让他散布的流言影响了明天的出征。是。父汗，父汗，父汗，巴都来报丧了，大哥他病死了。父汗，父汗，快请耶律楚材先生。父汗。博尔帖，我对不起你。朱赤是我们的好儿子，他身上流着我的血，他有我一样的勇气和力量，还有我身上缺少的朴实和善良。我错怪了他，错怪了你，你们都别记恨我。不会的，大汗不会的。你们把叶随放了吧，都是我不好。
大汗，正西夏的事儿，是不是往后放一放？不，他们屡次背盟，现在又杀了何大安。那呀，阿将军，在。大汗有令，请你让中军立即扎营。是。停止前进！停止前进！大汗，大汗，大汗，他给谁带孝？大汗，他是木华黎国王的儿子，木华黎国王病故了。大汗，敌国未灭，大将先死，长生天不再保佑我了吗？告诉我，你父亲年富力强，比我要小得多，他怎么会死？怎么会死了呢？大汗，几年来，木华黎国王与汉军诸万户偏师经营中原，河北之州郡方能皆为我所有。今年初围攻金朝重镇凤翔，眼看即将破城了，可西夏援军突然私自撤退，致使功败垂成。木华黎国王忧愤成疾，不久便一命归天了。又是西夏背盟，岂止如此！西夏见木华黎国王病故，大汗主力西征，一同金国订立盟约。还暗中联络草原诸部，要与大汗抗衡。西夏王，你会受到惩罚的。大汗，现在是谁的话也听不进去了。让他去吧，这样对他会好一些。这么多天，他一直这么沉闷。说实话，我要紧吗？啊，只要安心静养，大汗一定会复原如初的。啊，又是安心，又是静养。大汗，明天我们班师回草原吧。不，叶遂，你不要劝我了。那好，就按大汗定的规矩，明天召集库里台，由诸王诺言们共同议定，好吗？参见父汗。都坐下吧。大
汗昨天围猎摔伤，夜里高烧不退，我军禁止去留，请大家共同商议吧。韩兄，我主张先退兵。西夏百姓住在有城有房屋的地方，他们不能把背负不动的营地像牧场一样移走。等韩兄身体康复之后，再来收拾他们嘛。我赞同二叔父的主张，傅寒的身体至关重要。大汗已经63岁了，几年西征，受了不少战争风霜之苦，该过几年安稳日子了。大汗不就是个西夏吗？根本不必劳您亲征。您回草原养伤，我们有套匹马的功夫，就把西夏王给您抓回到草原。大汗，大家都劝你回师呢。不，自从44年前我征讨蔑尔契人以来，大小数十战我从来没有无功而返过。西夏王本来就说我们气力不足，如果我中途退了兵，他们更要耻笑我胆怯了。大汗，大丈夫不争一时之长短吗？傅寒，大汗，大汗，大汗，傅寒，大汗，大汗，大汗。好，坐下吧。不过，即使撤兵，也不能长了西夏的威风。我要就地扎营，派使臣去西夏，要他们投降。西夏王并没有如成吉思汗希望的举手投降，而是对他派去的使臣说：“与心如虎狼的蒙古人无何可言。”于是，历时1年半的战争终于开始了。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了父亲伊苏盖、母亲可伦、妹妹铁木伦和弟弟和赤温了。他们见了我，好亲热呀！还有博尔忽、木华黎。对了，我的孙子木阿图干，还有没了牙的老仆人花黑尘。只是博尔帖、朱赤母子和别了古台的哥哥，我和哈萨尔射死的别克帖尔，他们见了我闷闷不乐。还有何达安，他离我好远好远，我叫他，他听不见。是啊，我这辈子大过的敌人，对和错已经模糊不清了。对亲人，我知道我欠了这4个人的情啊，往后慢慢还吧。大汗，西夏王投降了。大汗，大汗，你还是不要起来，躺下歇息吧。不，趁我的气力还没有耗尽之前，我有些话要对大家说清楚。那样啊，在，去叫大家进来吧。是。
我知道长生天就要找我回去了，有几件事我要交代明白。大韩兄，起来吧。第一件，灭金方略。金国的精兵驻扎在潼关，南居连山，北居大河，易守难攻。宋和金是世仇，远交近攻，向宋借路，从背后直捣大梁。潼关必然瓦解，我们就可以把先祖安巴海汗的遗物夺回来。第二件，灭夏方略。傅汗，西夏不是已经投降了吗？他们只是答应投降了。从明天起，我们逐步向北撤退。如果我死在半路上，你们不要为我发丧，不要让敌人得知我去世的消息。等西夏王按指定的时间来投降的时候，你们就不要放他回去了，全部都杀掉，永除后患。是。第三件，我留下的宝座只能做一个儿子，我把他交给窝阔台了。他是你们的汗，你们要好好辅佐他。啊，是。窝阔台，傅汗。大汗。耶律楚材是我给你留下的一个治国的工匠，一个栋梁之才。我记住了。这就好，这就好，一切都好了。公元1227年8月25日，成吉思汗逝于六盘山下清水县，终年66岁。他的子孙将他的尸体运回大草原，遵照成吉思汗的遗言，没有举行葬礼，只是在埋葬他的地方30里外插上一圈箭簇，派重兵把守。时间已经过去700多年，成陵的所在地已经是个难解之谜。对于这个伟大人物的千秋功罪，史学家已给予科学的评估。而本剧想介绍给观众的成吉思汗，是同凡人一样，具有7情6欲，集崇高和平凡、英明和失误、成功和遗憾于一身的一代天骄。